台北，汇集各种的风味美食，百年老店，市民小吃，创新料理，应有尽有。看起来平凡的米粉汤，为什么会当让各地来的食客甘愿透早起床来排队呢？或者的小菜就是咱这的特色啊，这就是完全就台湾式的吃法。福州人手头的三支刀，安怎继续展现出将近失传的真功夫呢？南北回的代表食材乌鱼子，竟然变身成做创意的点心。这应该要提出国去比赛呢，这赢的。传承五代的老饼店，苗拉在坚持古法的同时，走出新的出路。请锁定这礼拜的《咱的城》《咱的市》。咱台湾的味。